但阮的耶和华，你徛起的所在怎样遐刚毅啊？我的心神软弱，耶和华的电影到昏去。我的心肠，我的肉体，阮我的上帝求着。徛起伫你的厝内，你何人有福气？因要直直阿罗哩。这是咱来听圣诗阿罗上帝，圣诗第65首，为着你的地名。圣诗第65首，为着美丽的地面，为着灿烂的星星，为着阮出世以来所受一切的阻碍，天父上帝，阮齐声阿乐称呼你尊名，请咱起立来听歌声。无要予你的脚摇转，无想你的脚踏无顿去。
的是耶和华。耶和华你是最美的名。你是太阳无上帝。你是耶和华真理。耶和华要保守你，免受一切的灾害。你要保守你的性命。你出你入，耶和华要保守你。你是耶和华。
愿你的国临到伫阮的家庭，互阮的家庭成做一个有疼、有尊重、有接纳的所在。主啊，愿你的旨意伫行，你的旨意要成就伫阮的生命中，阮的工作、阮的时间、金钱、兴趣、阮的信仰、服侍、阮的家庭甲人际关系，拢有上帝的旨意伫遐来显明。阮的日子今仔日托阮，主你知影阮心心灵的需要，求你赏赐予阮伫各方面的基本需要拢得到满足，也恳求你医治阮肉体的病痛，安慰阮忧伤的心灵。主啊，我要承认阮的软弱，常常犯罪来得罪你，求你赦免阮所犯的罪，也帮助阮会当去原谅辜负阮的人，亲像主你所教示阮的，受累的就甲人祝福，受困着就吞忍。亲爱的上帝，我也要求你用主耶稣的宝血来压抗阮，成做阮四位的盾牌，保护阮拄着刺头，救阮脱离一切的灾害。愿一切荣耀拢归伫你，因为国、欢迎、阳光拢是你所有，直到永世代无尽。感谢主，听阮的祈祷，阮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。阿门。